据媒体报道，夏雨乔31日宣布和大九岁导演林书宇携手共度下半辈子。日本婚纱照掀起讨论，她透过经纪人回应，透露其实早在去年自己生日时，林书宇就求婚决定将她定下，但之后二人一直没有决定结婚日期，就连今天登记的过程也都相当随性。夏雨乔透露，去年我生日的时候，导演和我求婚，之后我们虽然没有定下结婚的日子，但也一直有在计划。我和导演的个性很自然也随性，等到有一天到了，我们突然决定，好吧，来去第一次一起出国玩的濑户内海拍婚纱吧，于是就出发了。夏雨乔经在脸书发文宣布结婚，日本小豆岛的艺术作品没有太多改变，改变的是我更坚定扶持的心。经纪人表示，她目前没有怀孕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